哇，撞了11滴血。没事没事，这回打得不错。那这么喘，这掉了十滴。啊，炮锤来了，子！炮来了！壮，你先别去了，壮。哎呀，我想跳那个鲨鱼，你跳。没事了，你只要刚刚中炮了，就 GG 了。嗯？哎，我爬过来，哦，没有没有，哦，他撞正我好，还正好，是正好，正好，炮来了，GG。爬，哎，啊，好的，哇，涨了好多经验啊！哎，又卡住了。哇，好多经验啊！哇，我们这等于什么都没长，牛逼啊！哎，等一下，你没有啊？哦，我没有啊，好吧，我为什么没有啊？你的经验没有不够，你给我看看，往左边，往上边，哎，上，上面，这谁在控制？我在控制不了，不是，左边在上边。我左边的上面，在这儿的上面，对，长草田。夏天是什么？是啊，这老头儿，哈哈，皮皮吗？我要干嘛？这好像不是为了 PVP。诶，好萌的吧？我感觉有新的武器。哇，你这个火焰有点凶啊！没有武器可以下来，让我们捡一捡。为什么我们大家都不是满血？我是满血，哦，他们有萨满，会放魔法的那种。哦，你知道远处放魔法对吧？对，对，你就放魔法吧。我给了我一锤子，我就倒了。我也想加魔法。你这个火焰好厉害啊，伤害贼高！哎，那有个小羊，也去捡一下。哇，好萌！你去捡吧，你去捡吧，把它杀了就有小羊了。哦，我快死了！哦，好痛，好痛啊！这家伙，杀这个旁边的人，给杀这个带旗子的。哎，谁死了？不会是我的。哦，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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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掩护！哎呦靠，好痛！这个真的好痛哦。哎，我也死了。以后怀旧，哎，别打！为什么不能救他？死透了。啊，死透了！哎呀，怎么办？不知道，感觉是 bug。再试试。又死了一个，就那个。我没反应，死了！哎，不行不行！哇，感觉不行了！哇，这哇哇，这残块酷啊！旗帜有点太离谱了。我们是不是要回到前面去刷一刷呀？行啊，你来控制一再下来一吧。次试试。再试一次，再试一次。我控制好自己血量啊，大家。
才三级。对呀、啊，你怎么才三级？你要多放国马打鱼。对你这个魔法女生，你就躲着打吧。我现在去冲到前线去，我盯着一个蛋就行了。那只羊是不是有什么地方没搞对呀、啊？我觉得它都怎么都不死啊？没有，它就是小弱，小弱死。又来了一个，你就放火，我们尽量顶在一条线上，我可以打两。就感觉用那个火焰比较，嗯，火焰那个是 AOE， 对，这个厉害，这是你的初始招数，然后你的魔法在第一阶段初始招数会升级，然后多一个新的，但那个新的也是，对，来了，阳台，哦，怎么下雨？它起雨的，盯着它看，你给它看。哦，对吗？拼气，拼气，这没拼过。打小兵应该是能打完的吧？我感觉。小兵打得完吗？不知道。那好，我要听小兵。哎呀，我老是被他。后面有了。我血又不多了。我感觉小兵清不完呀。感觉怪怪的。丢！哎，你看，我远方追他，我也救了一下，然后被打掉之后就救不了了。救不了了，我给你救人。哎，等会儿，哎，走开！哦，我知道，就是你倒地以后不能再被打了，再被打就没了。这小羊会打的，这你要去救。我觉得这个打不完，这小兵。对，小兵打不完的，我死了。小兵打不完的，只能追着那个 boss， 只能追着 boss。我们要有策略性。我可以跟米娅去揍小兵，因为他有 AOE， 小兵会赢。这样你这个可以挡，啊。你说能挡住，我也不知道。可以挡这个冲击波吗？诶，可以。挡不了这个的。嗯、哦，对，挡不了冲击波，挡得了小雪球。嗯哼，我们就一直试，让自己一直变强，或者就是让将一直变强。最后让将终于可以带得动我们就好了。雷电球。嗯。就不是。必有那个加法群一样的血，一会儿加点血。你这个还是痛。这个火球还对，这个还是很相当。小兵打不完的啊、哦，对，那就我追着那个 boss， 只能是追着那个 boss 来喷火。
有两个物理打手，两个魔法打手，我觉得才稍微那个。你对个肉。对，召唤是自己就是个肉。召唤是魔法加物理加魔法加肉。谁没有血来吃？谁没有血来吃？绿的来吃，来吃吃吃。好来了。就打这个 boss。就打。就利亚负责躲那个龙卷风，然后喷火小兵好了。对，我们三个就追他砍就行。哇，我打过了吗？我也不知道，好像打过了。哎。他在哪？他在哪？追他砍，追他砍。哇，我不是小兵，他变成龙卷风，他就说没。对。在我这，在我这，在我这。龙卷风就是躲一下就行了。来来来，这边这边这边，哎呀，变得这么快呢？哎呦，他不喜欢被揍啊。这个打，不要给他传信。看不见自己。不要给他传信的机会，他有钱了，他有钱，他有钱，他有钱，别给他，给他砍，给他砍。这里边，这里边，追追追追追追追，他在这儿！别给他站起来，别给他，别让他站起来！哎，完了，让他站起来！哎，哎呦，我让他站起来就不行了，停下来就停下来就得去打。哎，来来，你的喷火可以打断他的。等一下，等一下，拖开距离，先别救，先别救。这个如果不救，可以一直救，可以一直有机会救的。我这边吸引到一个，我看有没有谁可以去救一下。我去，找机会，有机会吗？我马上也不行了，把他拉起来，拉四十多人。完了，我被打一下好痛啊！救的时候。挺难救的，我觉得。哎，我死了！我靠，你小羊也会。够大了！就是不要玩 in game 救的。啊？不是一起按的。不是一起按，就是那个浮标到中间红心的时候要按一下，然后可能要按三次。啊行。那如果中途的人走呢？就是被揍的时候。是啊，就是说谁倒了赶紧喷。法力。我也试一下。我就是平衡棋。啊，没平衡。我们没有别的地方可以刷怪吧？就这儿吧。前面都是可以刷的，打过的地方都可以再打的。主要是他倒地以后要那个要给他一直打，他就起不来。那找不着自己了，那就说。对。警察长，我现在。对，就像这种就还行。币都没人捡了呢。我发现被小兵，我又问说要走我。应该跟我现在的左右复活之术，就不容易被背后砍到。哎呦，他射的这个鱼好烦啊！哇，好痛啊！我这先解决拿鱼的。
裤子。哇，我们大概都没什么血了呀。惨兮兮，我没什么血。上一关打第二块的时候掉了好多水果，不一个没有。我那哎，跟上去就砍他，就砍他，我把他逼到墙角。我一下就弄弄弄他，把他逼到墙角了，逼到墙角了，在哪？这边。哎呀，我躲一躲，继续。哎呦，啥也看不见，我的天！哎呦，哎呦，哎呦，这，哎呦 ，fuck！ 这傻屌起来就那个，放宝马！哎，有人死了是不是？嗯。等一下，我去救，你们赶开！嗯。哎，啊。哇，我估计救是没血了，别救了。这个三个人肯定打不了，两个人一个打不了。小兵儿。逼到墙角，逼到墙角，让他起来！哎呀，反正那个小兵里面那个拿鱼的这种要杀的，烦。都拿鱼啊？杀都拿啊？哦，那没办法。哎呀。哦，行，我起来了一个，对着过程路，不我，好卡，我也是，超级卡。一会儿把画质调低。不是，他这是游戏优化。哎，有没有什么办法能打断的？哇，我操！一半了，加油！这有个小兵卡住了，千万别杀他！哎，刚说完，米娅血好多啊！我看我不行了，米娅去救！米娅去救！去救我！哦，哎啊、关键。狙两方，打他！我刚刚输出了一大波。停下来！我兵兵他。在哪儿？哎，都抢脚！抢脚！我再打他！继续！哇，只剩五分之一血了。躲一躲，这个风暴躲一躲，旁边小兵都卡死了两个枪。把他推跑，推倒，用火。好，去，还可以，哎哥。哎，为了那个小羊也会积分。哦，是小羊的积分人，冰柱。OK， 搞。哎呀，哎，这个小兵还能推倒吗？哎呀，推倒。我可以打断，可以打断。我就觉得是可以打断的呀，对。哎呀，叫我们快不行了。叫你冲！加油，叫！哎呀！别救了，就剩一丝血了，别把自己再赔进去了。快！哎，救好！哎，起来！我90多滴血。我等。就剩一丝血了。就是轰他一下，结果他，我更断了，结果他，火上火，米娅火他，火他他，哎呀，我不能被打中，哎，砍他，火他，好了，赢了，哦。
我可以救了，好像，哎，不可以吗？缅怀瑞克。什么鬼？缅怀啊？为什么老公？哎呀！我们走吧。下一个场景他就忘了。我不要走！我这关太奇葩了，这个好。我这个等级的大，怎么又是这个？被抓起来了，谁被抓起来？米娅被抓起来，呜！我们可以跑吧？吞火呀，吞火！我没懒，哎呀！所以我觉得其实闪电跟冰是最有用的。我来打他！啊，我输了。哦，你吃东西就行。你没有，你的浮标没有在正间。正常应该是三次。对，正常是三次，有的时候是四次。耶！苹果快去收，哇！还有一个。苹果啊，一会儿没了。苹果。能救了吗？没事，先走。哇，缅怀的人数越来越变成。你们又是什么？这是什么？你觉得我？哦，可以用弓箭，可以用盾，哇，牛逼！你看这个米娅的防御性能就不好。对啊，有烟。就你在这射箭。米娅的防御。啊！不要！啊，不能。哎，这闪电挺有用的，哎。还是那个闪电跟喷火应该是威力最高。那喷火把人给喷跑了就，喷跑了不能持续打。嗯，又来了，又是那个。哎呀！哦哟！哎，其实那个风还好，说实话，伤害还好。就是打不着，但是没有 boss 的血量，就是小兵，没事的。啊，你们两个普通攻击是真的低的可怕，我看 build 都是十点的。build 说我们打水一上来就是。我打手没有血量，我血量不够。哎，打手太脆了。脆打手。我还有一丝血量。我就是伊利丹。我要打多少次了？机器的，果然行。哎，果然。机器了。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吗？嗯，不，天哪，小狐狸。米娅这么点血，在后边。没有，他可以先喷火，然后接火球，他有 combo。对，你看，他有 combo。哇，这样挡了，哇哇！啊，明枪难挡，暗箭难防。这俩没完了，这俩。太好笑了。哎，这样你找一个人不多的地方，赶紧死了。只要米娅可以硬得，又可以让你血多一点。我也觉得。哎呀，哦耶！哇！哦耶！什么？史莱姆？这好像魔法打。哦。史莱姆不怕魔法。真的吗？哇，我的这个冰柱子大呀，好粗啊！怎么感觉打不死？我觉得他一直在变位。没了。你看他都打不死，打的。没了。卧槽，又来！快喷火！给你加。
啊。哎，等会儿我看这羊有啥用啊？哎，羊不肯说啊。羊是击倒敌人。我们应该每个人一会儿去那个宠物店那里，放进我们刚才哪个地方可以去领。有货来了。来了，老弟，这个时候就需要打我。哇，好臭！中毒了，中毒了呀！咦，这个打 boss 还是物理打准？哦，你有新连招了？有，他这个靶还有。我用毒打他，感觉肯定不会有用。啊！我死了！找机会救，现在别救，现在找机会。拉我一下，谢谢。没问题。这个道理是什么？他在干嘛？干嘛？我，毒死，毒死，全是毒死了，妈的！我104。要舔了，要舔了，哎，我又。Oh shit！安静安静。哦，谢谢，我去救一下 Joy。我来帮你们清小姑。哎呀！啊！我。哎。Oh shit！我死了。Joy救不了了。大钟死了。哎呦他在打我，你们赶快救，赶快救！啊！先快问快问。这声音啊，和一个小哥有点感觉不太行，不太行。哎呦，算了，我也死掉了。好可怜啊，我的头上直飙血啊！又被蝙蝠咬，又吃屎。哎呦，操！但我不知道我们从哪儿打哎，不会从头吧？我要打那个吧，哎你呀，你可以加农，我加点防御吧，你就魔法吧，我觉得，这，哎你等会儿等会儿，防御是加什么？体力和防御，加一点吧，加一点，体力加一点。最下面那个只是敏捷吗？敏捷加剑术。嗯。感觉敏捷至于。啊，从这儿开始，哎，好耶！但是好多史莱姆还得重新打，哎。哎。哦，这个冰锥是有两排的。哦，这个是什么？小冰剑。他没有任何伤害感觉。那个蝙蝠啊，刚才那个地方，哦，蝙蝠呢，就是出来一群的时候，对一个火全没了，是吗？对，他们没血量。他们没有血量，他就是会吸人，所以要救。这是。大便不用，那没注意我这。反正这个冰的法术确实不太行。太好了，不太好动到。对，还是火电的。
不对，他那个读的是什么什么项目？一会儿我学一下。觉得还是至少把一级给。打手。打手太脆了，我又没想。有点猛。这爸爸不能动。哎 shit。爸爸是真的不能，这爸爸太痛。他那个小蝙蝠哪儿？就是右边，固定是右边飞过来。这手在动。哎，可以，可以。哇，这下太痛了。不能被舔，不能被舔，不能被舔。来了来了。哇，好大的。他确实很。不能被舔，不能被舔，不能被舔。我死了，我死光了，好像。还可以救。我吸引他注意力。快去蝙蝠，去蝙蝠。啊。我。大便，大便。大便躲一躲，大便躲一躲。就这个时候可以打，他要站住不动了，就要舔人了。就这个时候是可以打一打的。啊，让拉屎了，蝙蝠，蝙蝠。哎呦，我的天啊！一舔就死。对，一舔就死，一百多血这个。走到右边去，我们来救你。把这个蝙蝠清了就很。动手救命！好球！啊，救得起来就行，救得起来就行。哇！走！不要动作啊！变变毒！哎，他会追一个人，哎，追的这个人只要一直跑，他就不会舔，是吗？嗯，他刚一直追着我，就一直躲，然后他就一直不舔。我升级了，升级了，我死了。彪哥，查看我的动物信息。Oh shit。获得了零块钱呗。哇，这样打41个人。厉害。对，小蝙蝠。都是蝙蝠吧？那个蝙蝠，我觉得捕获技很危险。又来了，打手环节。我是一个有想法的打手。我看你还加不防御。其实我觉得你没有必要加魔。我也就打点水。就防御吧，防御跟攻击也好。我们要不要去买点东西啊？走啊。去哪里能花钱？这是啥？这不是工业城堡，这个啥？工业城堡没去过是不是？没有，但是我想看前面有地方没有花钱。嗯。小偷的店看看吧。去过了这儿。说不定会更新东西呢。哎呀，没有。铁匠。看一下武器。有没有灯？都不能买。这个像爆烟雾一样的，这个是魔法吗？嗯。哦，那米娅能换一个？米娅用那个竹棍儿，或者这个。那个东西，我家。米娅已经在用了。但我记得刚刚一上来的时候，有地方可以买东西啊！我去那个本城里边看看。啊，对，是。在城堡里边。嗯，走出去了。哎呀，我换个武器，这个锤太慢了。等一下，我换一个。锤太慢了。嗯。其实我觉得 Bill 可以。
我不能用。锤子加。这个为什么不能换呀？对啊。那我们去刷一把锤子。小宠物要拿吗？哎，这都有啥用？哎，有宠物了。小宠物可以，小宠物可以拿的。我现在已经跟着蝙蝠了，我看蝙蝠有啥用。蝙蝠是，我看一下。咬住敌人的头。咬住敌人的头。这个大王笑。我还有什么可以拿？海马是不是？叫得拿个海马。但是不打水战其实没啥用。嗯。我这个小鸟是什么技能？树上可以发现果实。嗯，我觉得我这个打手的比较有用。嗯，去本城看看。啊，这是关呐，那是要打架吗？对，这要刷电。没问题啊。我有上标了。我怎么没有看到我的宠物咬住别人的头？啊，我有上标了，咬住别人的头。这个宠物还没有咬住别人的头，就让我一个火焰打飞了。对，他们来不及咬住别人的头。行。哦，这是那个我们要欧的那个。嗯、反正就是可以反复玩的，反复玩就是加经验，加那个，对，升级啊什么的。好卡。好卡。哎呦，我老是想研报那个点。我好期待你这个法家玩，怎样？我就是火箭家，火箭筒。我感觉，你这魔法要各种先往上点一点，它加那个回蓝素。哎，在这儿，对，在这儿。这个基地里也有的呀，这个基地里有的。我没得买，我当时没得换。哦。可能我得在这儿买一下，我才一。没有商店了，哎，那边看一下，那个城寨看一下，右边右边右边，我来，这个工业城堡会不会有东西啊？走啊，反正总得去，在这有箭头。悬赏谁啊？500金。你们打不烂吗？打。他说啥？你还不够强壮。你还不够强壮，我还不够强壮，好吧。毛线。靠！那我们只能往前推进了。来了！哟，还有炮弹。发发哟！哇，你妈，这怎么打的？跳起来了！我这个舒服多了，那个锤子你妈挥的。讨厌，但是 build 的伤害好难，我卡一个29，你们两个更低。嗯，杂兵法师轻人，快点，咬住蜜蜂的头。这个蜜蜂站在地上还是拿小拳头在打，好笑。我好疼啊，这蜜蜂！我打我这是多少血啊？30。这么痛！哟，你可是我们这防御最高。我盔甲兵。我有。烧他！烧他！还有蜜蜂。先杀蜜蜂。你等一下，屁股打了。
黑甲兵是我们这边的吧？没有，并不是。哦，白色的是我们的，白色的是。快吃快吃鸡腿，前面写了快吃过来吃鸡腿，嗯，会满的。哇，这么大力气，打手很开心。诶诶诶哦哦，好好玩哦。诶哦，没呀。刀满，刀满可能能去好的地方。远一点呗。Castle Crusher 了。喂，冻住他们！我在最前面扛着。搞我身后的怪来接你那不是应该叫他就是举个盾牌哦他要后方哇好多人我就集中了才够哎呀我的冰封又放反了谁我死了好硬啊那些怪我没血了我要死了我觉得你现在可以先死一下然后把你救给我吃苹果哎呀没事打手吃吧我是平衡得并上去放火球可以啊你站在一边吧别两边受敌最容易掉血从左往右打这个他们好像没有啥远程我是站在里面左右横劈他们好像没有远程的技能我什么东西哇两个通顺哦我升级了我升级了我血回满了你就米娅就站在某一边的有九级了等会儿啊接电话喂老哥你的金人压了吗哎动你叫我了你在干嘛哎呀我没有看到我现在来要不我直接坐公车吧没有啊我应该挺快的你不是哎，45分吗？不是，哎呀，我别痛苦之后，我来接你吧。哎，那你看，那行吧。你死了，是吧？啊，你死了，别来。好的。哎，我得出去一下。哦，那就玩到这儿吧。啊，这个有记录的吧？记存一下。哎呀，米娅彻底死了。啊。我安静了这个可以直接退吗应该有记录我看他每次都会存一下的对那就这样吧那就这样啊我得走了我晚了已经拜拜啊你去吧我要怎么退呢 Daisy